不是不，就听他忽悠我，不是非要表现我自己啊！我是想用唱这种方法介绍一下下一个节目著名的中国民歌。这首歌啊，还真不用你介绍，大家非常熟悉。上个世纪啊，还被普契尼写进了他的歌剧，也算是在世界范围内大家最了解的一首中国民歌。不过今天我们要呈现的是一个全新的版本，请欣赏《茉莉花》。和美丽，宋祖英曾经把这首中国民歌唱响在许多世界顶级的音乐殿堂，
而 Celine Dion 为电影《泰坦尼克号》演唱的主题曲《我心永恒》也是我们所有观众心底一份美好的记忆。所以今天的二位合作可以说是珠联璧合，相得益彰。我们再次掌声谢谢宋祖英，更要欢迎远道而来的 Celine Dion。 Thank you Celine, welcome to our Chinese Spring Festival Gala. And you know, your performance was a huge surprise for all of us. It was a great honor for me. Wow, that's brilliant. 那接下来呢，Celine 还要试着用中文和宋祖英一起给大家拜个年，来，我们掌声欢迎二位。在这里，衷心的祝愿全国的电视观众以及全世界的中华儿女新春快乐，恭喜发财。谢谢 ，Thank you very much, and we'd like to give the best wishes for you. 也祝二位新春快乐。